那今仔日波总统府头前是双十典礼彩排，今年同款有陆军航空特战指挥部的直升机吊大北国旗飞过总统府头前。用鹰机队在大干队形飞入来，为国庆晚宴来做开场。国防部联合各队甲三军二队以超前技术配合各队变换队形，展现团结同心、安家邦。陆军全区学校正骨队甲机部333路波光亮上来出场，精彩演出吸引大家注意。暖场表演了后，正式进入大会仪式。C H 四七吊挂国旗入场，国歌由郭龄桃建业参见英勇代表，甲高雄的尼布恩合唱团这团体到顶领唱。国旗有这在天上那个飞机飞过去，这很撼动人心的、啊，对吧？我们刚刚都站起来敬礼啊。小朋友喜欢看仪队，对，我觉得都不错，大家都很用心在庆祝国庆的。在空军雷虎小组上场了后，国庆晚宴才结束。也那国庆日迄天的天气，因为台北气象报道，正方便的北部、东北部会有一点啊低渐顺风。北部跟东南部地区还是要留意，可能在十号的可能水汽是比较偏少的状况下，十一、十二又会有降雨区域范围会比较扩大一点的情形。民间气象公司是分析，这摆季风并无有明显的冷空气南下，虽然各地气温下降有限，有且北部加东北部高温大约在27到30度，中南部高温可能一万五30度以上。记者综合报道。